因为将来各位要在专题里面用的话，一定资料要必须从外部已经有了，不然的话你那个 database 怎么 create？ 所以要怎么？那我们可以利用比如说之前的全民英检啊，或者是说前面做过像那个中英文嘛，那我们不是有那个最简单的 ball 好了，那个球好了，什么篮球、足球、棒球，其他对不对？然后不是有中文、英文？那如果今天哈，我是希望怎么样把之前的范例拿来做个修改，跟 SQLite 做套用。那出来的话就类似像这样，就是说资料是从什么？从那个我们篮球有没有？篮球里面有英文嘛？哈，足球、棒球、其他。那这个部分呢，是从应该是在那个 ListView 4的范例里面就有。我们有讲到就是怎么样？建立一个什么呢？第一个是自串档。那我刚刚是把那个 SQLite 2再加一个底线 String 哈。的专业名称，等于是把上面复制下来再改啊，好，不然的话你一改前面又乱掉了哈。那要改哪些地方？第一个就是我们的资料来源是从 String 而来的，所以从 String 里面哈，我就把刚刚前面的东西把它 call 过来，有没有？所以我会建两个，等于是两个那个自串资源，一个是 ball 嘛，一个是 ball eng， 这个应该各位都已经算熟悉的哈，那比较不需要讲太多。那当然，你以后要可以改成别的啦。自串资源你可以改什么全民英检，或者网络上太多东西了，你可以把它放进来，对不对？第一个，而且哈，其实就只要把它做成像这样的格式就可以了。一定是一个string 的 array 嘛，后面的话就 item 开头 item 结束。那另外一栏的话就这样。所以哈，你可以只要在网络上找的东西哈，你把它格式化放在这里，将来要把它漏进来不是太困难的事情。第一个。第二个的话呢，我们要做什么呢？程式要动嘛，对。那各位要想说，第一个我们要怎么修改刚刚的东西？其实刚刚的东西可以把它当成是一个范本。以后呢，你只要有资料来源，要做查询系统就很简单了。哦，那怎么做？第一个就是在切到我们的界面上面不用改了，反正界面上面就用照旧好了哈。那将来如果要改界面，自己再去动哈。OK。那再来的话呢，其他部分呢我都没改。我在第一阶段宣告里面多宣告两个东西，多宣告两个阵列。那这个阵列部分的话，就是说哈，我要放什么？放刚刚 resource 档。那 resource 档当然哈，我们建一个这个 array 之后的话，那可以从什么？可以从那个 string 里面的那个 array 哈，把它读到那这个阵列里面。那将来如果 insert 的话，就跑个回圈嘛。有没有 for 回圈嘛？那 for 回圈就把这个范围界定清楚之后，那把它回圈跑完哦，然后这个值就 insert 一直 insert 下去嘛。那所以你有几多少档，反正就是它就 insert 几次就 OK。所以第一个我们在宣告区，我多宣告两个阵列去放，那一个是 ball， 一个是它的这个 eng name 哦，两个这个阵列。那再来修改什么呢？再来就是连接的地方有没有？在 insert DB 的时候有没有？我多去做一件事情，我去把那个 array 里面的资料怎么样，把它读回来。那读回来的方法的话，特别注意就是我前面讲过啊，这个其实也是在 ListView 4里面的 sample， 你们都可以找到啊。就是用什么呢？用 get resource 哈、啊、类别的这个方法，有一个叫 get string array， 那把我们刚刚的那个 r 点 array 有没有里面的东西？全部呢，通通都帮我啊读到这个阵列里面。所以以后呢，如果你们要把那个 string 里面的东西哦，通通读到一个阵列里面，非常的简单，有没有？那读过来之后的话，就有两个阵列了，资料就过来了，对不对？再来的话要 insert， insert 的部分的话，其实我们刚刚不是一笔一笔 insert 对？那请你把它写成这样子 ，for 回圈嘛，然后呢，它的初始值为零，从零开始，啊，就是。为什么？因为 index 从那个 array 的 index 从零开始了哈、哦。那我们的跳这个进入的条件为什么呢？为这个就是那个 i 当 i 小于这个 boss 点 lex。那 boss 点 lex 因为有几笔呢？有四笔嘛，所以0、1、2、3都会进入回圈。到4的时候呢，有没有？它就等于了，就跳离了，对不对？那它进入的方式是加，就是步进的 ，OK。那我们就进来，对不对？进来之后做什么？基本上就把刚刚的东西嘛修改一下，好。然后里面的话，我改了栏位，所以栏位名称本来叫 name 跟什么什么 price， 然后我把它改成叫 eng name。
所以栏位名称特别注意，所以 create table 的地方哈、哦，请各位也要改一下。刚刚我们这个地方是一个 name text 的，啊，后面是一个 price integer。那因为我后面的也是一个 text 好了，你就把它改成 text，啊，多一个 ing 的名称，对不对？那这样的话，哎，就可以就把资料呢一个一个把它写进去了，有没有？那后面的话呢，就是把原来的香蕉啊，什么什么什么，有没有改一下啊？不过特别注意哦，因为它是一个自串一个 test，所以你插入的时候前后一定要单引号，这个单引号是必要的，单引号是必要的。然后呢，我要把它包在里面呢，特别注意是先把它切开来，本来是一个香蕉，对不对？那你就是把它切开啊，切开来之后，双引号一定要保留前后嘛，对，OK，然后中间串接一个什么，一个 boss，然后把 i 放进来，它就零一二三，哎，就四个，对不对？那以后如果更多资料，如果100笔资料，反正就跑100次了，反正它就一直 insert 下去。那里面的话呢，再把 ing 的阵列里面这之类也抓出来，啊，特别注意也是要加前后一定要有个单引号哦，有没有？单引号一定要保留。price 本来就是没有单引号了，你要自己再加一个单引号。如果你不是单引号的话，哎，很抱歉，insert 进去是一个数字，就错误了。OK 哈，然后就 insert，然后再来就 OK。那其他的话可能会产生问题的，我大概再讲一下哈。就 insert 之后的话，你可能会发现就是说，因为要 get all 原来的程式是什么 slate 什么什么什么嘛，它有取一个别名呐、啊，有没有取一个什么 ID 点？然后那个什么香蕉有没有？那如果你不要别名的话，你就是给它一个 star 表示什么？所有栏位通通抓。我们有三个栏位嘛，ID，然后中文名称、英文名称，对不对？然后全部都帮我抓回来。所以特别重要，这边一定要把它改 star，全部抓回来。那查询的话，这边也要把它改成 star，这样就好了。还有一个地方，还有在那个 update 的时候，因为要把值放在 list view 里面，它这边会问你的那个什么栏位的名称。所以呢，第一个没有问题，第二个啊，第一个可能有问题，第一个他就把它改成 pname，因为它有个别名。那我们没有改别名，所以是 name。另外一个是 eng name，这个是指的是栏位名称哦。OK，如果你其中一个没改到，一执行一定是 error 好。好，OK，所以全部改完之后哈，就会看完，看到的是这样子。哦，OK，了解意思吗？好，试试看好了。好啊，我等一下，如果各位改的状况有状况的话，啊，我会再逐步的把那个我刚刚改的步骤哈，一二三，你就照着改了哦。将来的话，如果各位要放东西到资料库，就很简单了，反正照步骤嘛，一二三套范本就可以做出来了。OK，好，试试看好了。这部分当然有点难度啦，因为如果你本来对资料库就不太熟的同学哈。可能会听得有点模糊，哦啊，建议这部分的话，可能要去补充一下资料库相关的知识，哦。